女孩回到家中，发现冰箱藏着一个婴儿，而且还是活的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大石头解说，我是段小雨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重口味猎奇电影《边境》。影片根据同名小说改编，故事中充满了猎奇的设定和超现实隐喻。迪娜是一个长相怪异的女人，她的一天始于海关入境检查站，她的工作就是观察每一个入境的游客，一个又一个。用眼睛观察，更用鼻子观察，因为他的鼻子比狗还要灵敏。他只需要用鼻子轻轻地闻一闻，就知道你的行李箱里到底有没有违禁物品。但这种神乎其技的特长，并没有给蒂娜的生活带来什么改变，它只不过是同事眼中的一种活体检测工具而已。下班之后，蒂娜驱车回到了位于森林深处的家中，大自然的气息将她的疲惫一扫而空。只是在森林中，她才能感受到放松和惬意，这份惬意也只能维持到她进门之前。因为她的怪异长相和身形，连家里的狗狗都不喜欢她。然而，就这么一个怪异的人，居然有一个男友在家里等着她。蒂娜说不清楚到底是否喜欢这个男友，两人更像是搭伙过日子。男友有一句没一句的和她聊着，可蒂娜根本就没听进去。到了晚上，男友不自觉地爬上了蒂娜的床，却被蒂娜一脚踢下了床。看得出他对这种事情一点兴趣都没有。第二天休息日，蒂娜去看望住在疗养院里的父亲。父亲患有老年痴呆症，他的情况反反复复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会彻底忘记蒂娜。不过目前看来情况还好。健忘的父亲，废柴的男友，乏味的生活，这就是蒂娜的全部生活。故事的转折发生在工作中一次惯例的检查，旅客一个接一个的入关，并没有什么异常。但忽然之间，蒂娜似乎感觉到了什么，她的表情就像野兽嗅到了危险。而令她如此失常的是一个和她长相类似的男人。蒂娜冷静地打量着他，多少年来，因为这张脸，她饱受嘲笑和凌辱。要不是因为有着灵敏的嗅觉，她可能连工作都找不到。眼前的这个男人不同于她的自卑，更多的是从容和自信，仿佛根本就不在意自己的长相。虽然蒂娜并没有嗅出什么问题，但还是觉得这个男人有问题，依然打开了他的行李检查，结果翻出了一罐肉虫，还有一堆孵化幼虫的恶心东西。这些并不是违禁品，蒂娜只好放男人离开。直到男人离开之后，蒂娜才抬头望向他的背影。她从男人的身上嗅不出任何情绪，可她却本能地感觉到危险。对于这个长相和自己相似的男人，蒂娜已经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第二天的海关检查站，那个名叫沃尔的神秘男子再次出现，他主动配合检查，但结果却什么也没收到。可蒂娜却不想这么轻易的就让他离开，表示沃尔的身上一定有问题。在海关进行进一步的检查后，发现沃尔其实是女儿身，除了他尾椎骨上有块伤疤，其他的一切正常。想起自己的尾骨上也有块同样的伤疤，这让蒂娜对沃尔更加好奇。她鬼使神差地找到了沃尔，还没来得及问出这个问题，沃尔一个人就开始夸夸其谈，和沉默自卑的蒂娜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最后什么也没有问出来，只知道沃尔现在正住在某间酒店。下班之后，蒂娜并没有马上回家，而是找到父亲，想知道尾骨伤疤的事。他的父亲告诉他，说是他3岁时不小心摔伤的。蒂娜觉得自己一点印象也没有，老年痴呆的父亲为什么能把这件事记得这么清楚？这样的结果很明显不能让他信服。他对沃尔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于是，在下一个休息日的时候，蒂娜来到了沃尔下榻的酒店。此时的沃尔正在从树上搜刮虫子，看到蒂娜到来，他好客的给蒂娜也递过去一只。蒂娜本能的抗拒着，可身体却很诚实，竟鬼使神差的吃掉了那只虫子。还别说，味道还不错，肥美多汁。他甚至想再吃一只。随后两人又开始了闲聊，可能是聊得比较愉快，加上这里住着并不习惯。当晚，蒂娜就把沃尔带回了自己家里，跟男友说她是来租房的。来到客房后，沃尔反复的确认冰箱到底能不能用，在得到肯定的回答后，他还不放心的打开冰箱看了看。这时他发现蒂娜的额头上有道伤疤，蒂娜说是小时候被闪电击中过。没想到沃尔也撕开衣服，向蒂娜展示了自己被闪电击中后的伤疤。这下蒂娜更诧异了，尾骨伤疤一样，闪电的伤疤也一样，这不是巧合，难道是巧合吗？蒂娜心疼地看着沃尔胸口的伤疤，沃尔却突然吻了她一下，这个吻突如其来，让蒂娜有点不知所措，转身就离开了客房。往后的日子里，蒂娜一有时间就带沃尔去自己最喜欢的树林散步，两人渐渐地开始敞开心扉。自卑的蒂娜说出了困扰自己的长相问题，言语中都透露着不自信和可悲。但沃尔坚信蒂娜是正常的，不正常的其实是人类。他似乎感觉自己说错了话，
便有些不愉快地离开了树林。蒂娜有点疑惑，她最后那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当天夜里，沃尔在床上痛苦地挣扎，他的肚子高高胀气，仿佛有什么要破体而出。他赶紧跑出了树林。不出我的所料，他在树林生下了一个小孩。这晚的事情没人知道。沃尔如常地生活在蒂娜的家里，唯一不同的就是沃尔在除了给自己准备虫子食物之外，还会额外的碾碎一些虫子，然后放进冰箱中。几天之后，男友有事要出去几天，蒂娜嘴上说着关心的话，其实内心里却有一点点小兴奋。她预感到一定有什么事情要发生。突然外面开始下起雨来，害怕闪电的她赶紧拔掉了家里所有插头。一阵惊雷劈下，吓得蒂娜瑟瑟发抖。此时沃尔出现在屋外，蒂娜赶忙把他放了进来。两个可怜人也只有抱在一起瑟瑟发抖的命，所以当一个闪电劈下来的时候，两人紧紧相拥来汲取安慰。蒂娜从未与任何人有这么亲密的接触过，可这一次她却如此的安心。闪电过后，两人之间的感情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大雨之后，森林里绿意盎然。蒂娜和沃尔来到树林深处，他们深情地注视着对方，难以言喻的情愫在两人之间发酵。于是两人顺其自然的就发生了该发生的事情。这一段简直就是毁三观，感兴趣的朋友记得去看看原片。而正是因为这一次的突破雷区，蒂娜居然发现自己是个威武的男人，她再一次震惊了，于是问沃尔自己到底是谁。沃尔说他们俩其实都是山怪，除了长相奇特之外，他们还比普通人多出了一条尾巴，正是这条尾巴才让他们有了灵敏的嗅觉，导致闪电对他们穷追不舍。所以为了融入人类的社会，他们不得不切掉了尾巴，所以他们的尾骨处有一道伤疤。蒂娜暂时还无法消受这个事实，但这就是事实。那天之后，两人就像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，他们每天都在一起，从白天一直干到黑夜。快乐过后，蒂娜好奇地问沃尔为什么现在才告诉他真相。沃尔说蒂娜已经适应了人类的生活，有房子有工作，一时间接受自己是山怪并不容易。蒂娜或许不知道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可沃尔心里清楚得很。当年人类在他父母身上做试验，一做就是10年，简直生不如死。他恨人类，一直在筹备着复仇。蒂娜否决了他的看法，他觉得人类当中还是好人居多。沃尔冷笑一声，说你爸爸都不见得是好人。这句话提醒了蒂娜，第二天就来到了疗养院。他想知道事情的前因后果，为什么自己是个丑陋的怪胎，从小就被其他的小朋友霸凌和欺负，可父亲却反咬一口，说是蒂娜自己性格的问题，不止朋友们不喜欢她，自己都不喜欢她。明明蒂娜是受害者，此时此刻却变成了罪人，好像都是她的错一样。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父亲会说出这种话来，就因为自己生得丑就活该被人霸凌吗？离开疗养院之后，蒂娜一个人在树林失声痛哭，她的眼神里充满了泪水和愤怒。她觉得是时候做出改变了。改变的第一步就是赶走了人类男友，第二步就是忘掉父母亲，切断和过去的所有联系后，她打算寻求沃尔的一丝安慰。可沃尔并不在房间，他刚要出去寻找的时候，突然嗅到一丝异常，顺着味道的方向，蒂娜走到了冰箱旁，发现冰箱被胶带封死了。她觉得冰箱一定有问题。就在此时，沃尔回来了。蒂娜问他冰箱到底有什么，沃尔却并不想告诉她。于是，在之后的某一天，沃尔不在家的时候，蒂娜偷偷地打开了冰箱，从里面拿出一个盒子。打开盒子一看，居然是一个畸形的婴儿。不久之后的某一天，蒂娜因为鼻子特殊技能，被警方邀请调查一宗虐童案。蒂娜接受了这份工作。蒂娜在警方的带领下，来到了嫌疑人住所的附近。蒂娜依靠自己的特殊技能，这里闻闻，那里嗅嗅，最终把目标锁定在一个骑着自行车的男人身上。她很肯定，这个男人的身上有他们要找的东西。凭着感觉，蒂娜一路来到了某间房门外。她翻开房门上的信件口，深深的一闻，很快就判断出婴儿在里面。蒂娜这个举动惊动了房间内的一男一女，他们马上解释说找错楼了。回到警局之后，蒂娜100%确定这间房子有问题，坚持要去检查一下。警长同意了他的请求，于是，在某一天房子主人不在的时候，蒂娜和警员偷偷地潜入了那间房子。成功潜入之后，果然在里面发现了一张婴儿床，可孩子却不在。警员在房间找到一个摄像机，里面正是嫌疑人虐待儿童的画面。根据这个线索，警方很快抓到了犯罪嫌疑人。在警方的威严之下，嫌疑人的夫人对犯罪事实供认不讳，但她确实不知道婴儿到底是谁提供的，只有嫌疑人知道。嫌疑人没办法，
只好带着警方去抓捕那个提供孩子的人。可行至林间路上，却被一头麋鹿挡住了去路。车后的嫌疑人还在幸灾乐祸，全然不知道危险已经降临。就在警员下车赶走麋鹿的时候，一只手突然把嫌疑人拽了下去。等警员反应过来时，嫌疑人已经当场嗝屁。姗姗来迟的蒂娜看到嫌疑人的尸体，一种不好的预感涌上心头。她大概猜到卖孩子的人到底是谁了。在警员离开之后，蒂娜一个人来到了树林深处，然后一路跑到了沃尔面前。她已经嗅出了一切，沃尔并没有打算隐瞒她，坦白是他杀了嫌疑人。这就是他一直在进行的复仇计划，帮人类自相残杀。冰箱里的婴儿其实是一个没受精的蛋，是沃尔生下的他。他看起来很像人类的婴儿，但他不是，他什么也感受不到，只会进食和吃饭。这种蛋一般活不了多久，沃尔用这种蛋来替换人类的孩子，然后将人类的小孩卖给变态。被替换的蛋在不久后就会死亡，这样又会给人类父母一个沉重的打击。显而易见，人类带走山龟的小孩，那他就带走人类的小孩，让人类经受和他们一样的痛苦。这个可怕的真相让蒂娜怒火中烧，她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同类居然是个残忍至极的家伙。沃尔希望蒂娜能够加入他们，一起延续他们的后代，然后对抗人类。可蒂娜拒绝了他。如果他们的种族都像沃尔一样邪恶的话，那其实根本没有延续下去的必要。他也不想当人类，他只是不想伤害任何人。蒂娜做出了自认为正确的选择，可她无法再融入正常的生活。她还会再遇到同伴吗？她的父母究竟是谁？太多的疑问盘旋在蒂娜的心中。直到某一天，生活在疗养院的父亲主动上门给她解答疑惑。他承认蒂娜是自己领养的。当年蒂娜的父母死在精神病院后，老两口就领养了她，给她取名蒂娜。他们并没有恶意，只想好好把蒂娜带大，完全不知道蒂娜的长相会给她带来这么大的困扰。父母死后，葬在了医院后面的一个墓园里。听完之后，蒂娜一句话也没说，默默地来到了那座墓园。蒂娜缓缓地走了进去，凭着感觉停在了2个墓地前面，然后便抽搐起来。她好像在哭，可是并没有眼泪。一段时间之后的某一天，蒂娜在门口发现了一个小包裹。蒂娜打开了盒子，里面居然是一个可爱的婴儿。怪异的五官，稀疏的头发，让蒂娜立马意识到这是自己和沃尔的孩子。蒂娜温柔地看着小山怪，给孩子取名叫瑞娃。这个美丽的名字就是蒂娜被领养前的名字。全片结束。这部电影可以说出披着重口味外衣的高概念艺术电影。这个超现实的故事融入了犯罪、爱情、社会、奇幻等元素，配上强烈北欧冷调的压抑气息和低沉诡异的音乐，让影片更接近于一部又暗黑又写实的成人童话。它毫无疑问是一部好电影，只是太过猎奇，并不是所有人都能接受。好了，进到这里，请原谅我大舌头。